每一次粉丝问我阿弟，你洗冷气是怎样洗的？来，今天我就带你们去看我洗冷气是怎样洗的，给你们看一下。我洗冷气呢，电板、fan motor 全部拆散来洗的。现在拆散了的冷气全部在这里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就是 cooling coil，cooling coil 我们分开。over 水盘全部拆到散散来洗的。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冷气的后面的排水沟。这排水沟呢，平时冷气没有拆出来呢，是根本没有办法洗得到的。现在冷气全部洗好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有没有洗干净呢？就看它透不透光了。这些就是我们洗好了的冷气，来给你们看一下，水盘里面的水沟全部洗干净了，后面全部也洗干净了，没有灰尘了。现在就轮到我们通水喉了。我们通水喉不是用嘴巴来吹的啊，是用 pressure pump 来挤进去的啊。现在我们把fan motor都擦干净了，电板也擦干净，冷气机的后面的墙壁也把它擦干净了，才安装上去。冷气也已经装好了。今天这一集洗冷气的视频就到此为止。如果觉得我哪里洗得不够好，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